们由谢桂梅老师所带领的新兴舞蹈团。听我的听，举手机的是，要手一个。荣耀蛇服新春团拜，各位国民党的先进伙伴，在这边让我们一起互相鞠躬拜年，说出最真挚的吉祥话，祝福彼此蛇年行大运，事业兴旺，身体健康，平安顺遂。我们请在座的各位长官贵宾们，大家请先起立后，我们来进行我们这个新春团拜的这个活动。我们来祝福我们台南市党部2025年大家新春快乐，大吉大利，平安健康。赞！新年快乐，新春如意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龙腾四海迎新岁，蛇舞祥瑞庆丰年，荣耀鹏程万里，蛇天福气满门。荣运当头兴旺年，蛇来富贵满堂春，蛇马精神正乾坤，蛇上吉祥步步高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请大家就坐。请大家请就坐，谢谢。好嘛，全台湾市。主委新春致辞。